陆续的出现了，从文臭师到睡眠主任，没有不可能，只有你想不到的新兴职业。而在网络游戏行业当中啊，也出现了一种名叫游戏陪玩的特殊职业。那陪玩到底是怎么个陪法呢？我们先来看一段网上曝光的游戏陪玩的现场视频。哎，你不是觉得这好热吗？你看这时间也差不多了，要不要加个钟呢，帅哥？加钟能不能陪玩点别的东西啊？可以呀，你想陪玩什么呢？说有700-800块钱的陪玩，那种陪玩是真的吗？700-800的陪玩也正常啊，那种不止陪玩游戏的嘛。哦，那你接这种单吗？我接啊，不过你要先到我们的淘宝上拍下来哟。网络游戏行业飞速发展，衍生出了一种新兴的职业——游戏陪玩。2010年，上海一家网吧出资3000万元打造了国内第一个美女陪玩网吧，30块钱1个小时，包房40，贵宾房50，豪华贵宾房100，女孩陪玩50元1小时。这个网吧的出现，全国迅速跟风，游戏陪玩正式进入了公众的视线。不少游戏直播平台的女主播也投身到了游戏陪玩这个行业。为了获得不菲的收入，线上陪玩的尺度也是越来越大。这名女主播为了博人眼球，在玩游戏中途还尝试换不同风格的服装，甚至当众做出了不雅的举动。待会打完了再给你跳吧，换一套衣服。这套衣服挺危险的，我时不时都觉得球球会放出来。这游戏陪玩到底是怎么个陪玩法呢？帮牛郎和帮着记者首先以游戏玩家的身份开始了调查。我们通过某游戏陪玩网站联系上了2名长沙地区的线上游戏陪玩女孩。是因为我朋友让我去做陪玩，他说做陪玩很挣钱。做陪玩能赚多少钱？一个月1万多吧。能挣这么多吗？然后但是老板也会很大方，就给他们钱。他进这个平台有什么要求没有？有要求啊。有什么要求？你必须会说话呀，长得漂亮呀，然后会打撸啊，会哄别人开心啊。这名线上游戏陪玩的女孩介绍说，她们自己不会主动揽活，游戏陪玩网站会帮她们联系游戏玩家，并从他们的收入中提成。吸引玩家的重点则在于照片。我放不开呀，就是他要我拍那种照片，我说我没有这种照片啊。哪种照片？就比如那种露胸的啦，什么那种照片。我说这样子会吸引别人啊。另一位线上游戏陪玩女孩坦言，除了线上陪玩，他们也接线下陪玩的活，就是和玩家面对面接触，这中间其实有着不为人知的猫腻。哎，你跟那个人是怎么认识的？就是他突然加我，然后因为游戏打得好嘛，他就问我愿不愿意就是陪玩，然后我说可以啊，他就问他，但是他说点别的什么的。说哪个？他就说还有什么线下陪玩，还有什么特殊服务的，然后我就拒绝了。这线上游戏陪玩呢，因为不会和游戏玩家见面接触，似乎呀也并没有太多不可告人的秘密。但是前不久，网上曝光了一张线下游戏陪玩的价格表，表上的服务特点写着呀，不抵触身体接触，丰满性感，身材高挑，2500元包天，可详谈。那么这收费高达几千元的线下陪玩又是怎么一回事呢？帮牛郎和帮着记者以游戏玩家的身份拨通了某游戏陪玩网站负责人的电话。我们这边游戏陪玩分为线上的，还有一种线下的。线上的呢是20到50一个小时，线下的是100到200。还需要其他的，我们这边也有提供，比如说那个线下的那个特殊服务啊，这边也有。这位负责人的 QQ 空间内有着全国各地的陪玩女孩的照片，她们大多身着暴露的服装。这线下游戏陪玩的特殊之处究竟是什么呢？我们通过她约出了一位线下陪玩女孩。我上车吧。你就上车吧。多大了？19岁。是还是读大学还是刚毕业？这边比如说没开店。见面以后，这位陪玩女孩并没有提出马上去网吧玩游戏，而是张口就要我们先支付3000元的陪玩费用。定的是3000是不是？
像你如果这单生意成的话，你要不要给提成给他？1000吧。像你做这个有什么服务？就那个。就哪个？对，不知道。这位陪玩女孩始终不愿意说出3000元的陪玩服务究竟指的是什么，坚持要我们先支付费用。无奈之下，我们只好结束了这次见面。第二天，我们通过另外一个陪玩网站又约了一位线下陪玩女孩见面。让人意外的是，这位陪玩女孩提出了另外一个要求：所有谈话必须要先去宾馆开一间房间，到房间才能细聊。意外再次发生，这位陪玩女孩进入房间以后，二话不说，居然开始脱起了衣服。你脱衣服干嘛？你不是游戏陪玩吗？我们赶紧制止了这位陪玩女孩的行为，试图将话题转回线下游戏陪玩。你平常玩游戏吗？玩。玩英雄联盟？等我去玩游戏不？那你那个玩英雄联盟是包时间的还是什么的？也可以啊，都可以啊。我问一下你们。这位陪玩女孩表示，线下陪玩正常的价格是每小时50到200元不等，一次性收取高价提供的陪玩服务其实就是另类的特殊服务。我们提出终止交易以后，女孩直接离开了房间。原来啊，隐藏在线下游戏陪玩背后的猫腻就是高价提供特殊服务。那么，游戏陪玩网站在这种桃色交易中扮演着是什么样的角色？游戏陪玩的这个职业，真正接触到的游戏玩家又是一些什么人呢？帮女郎真实记录了一次线下游戏陪玩的全过程。帮女郎通过 QQ 空间联系上了某游戏陪玩网站负责人。价格怎么算呀？线上的话一般就是20元或者50元，线下的话就要100元了。如果你要特殊的话，就得2000元起了。线下是没有问题，但是这个特殊还是觉得不太好。你觉得如果不能特殊的话也无所谓啊，反正普通线下也是可以的。我把你的 QQ 号给了一个老板了，他说他想跟你聊一聊，这样你觉得可以吗？1个小时以后，游戏陪玩网站负责人介绍我们认识了一位游戏玩家，对方提出了线下陪玩的要求，和我们约定了见面的时间和地点。你是在哪看到我这个陪玩的信息啊？你是在哪看到找到我的？我介绍了。然后你之前有找过这个陪玩的还？我当时一个视频说了，你是线下的，妹子胖胖的，人品特别好，打得特别好。对于为什么会选择游戏陪玩，男子说出了这么一段话。觉得怎么说啊？感觉不同吧，因为我朋友很少，我朋友都比较大，都30多岁，所以他们怎么跟我玩游戏了？晚饭结束以后，玩家和帮牛郎来到长沙5一路上某网吧，玩了2个小时的网络游戏以后，这位玩家居然开始动手动脚。我这个苦练我的那个。你给不给？有没有人头？开玩笑。3个小时游戏陪玩结束，这位玩家又以喝东西聊天为由，提出去附近的一家咖啡馆。2人在咖啡馆坐了一会儿以后，我们以为今天的陪玩就这么结束了，没想到玩家又提出了吃宵夜的要求，宣称吃完宵夜就支付陪玩的费用。我们和玩家上了一辆出租车，在外围保护的帮助记者立即跟了上去。他们上车了，在5一路 X3003。出租车来到长沙市8一路附近，下车以后，玩家居然提出要去酒店开一个房间。我觉得，因为我第一次出来做陪玩，有点觉得太快了。今天要不就算了吧。没关系了。要不就我先回去上，然后。陆续的出现了，从闻臭师到睡眠主任，没有不可能，只有你想不到的新兴职业。而在网络游戏行业当中啊，也出现了一种名叫游戏陪玩的特殊职业。那陪玩到底是怎么个陪法呢？我们先来看一段网上曝光的游戏陪玩的现场视频。
你不觉得这好热吗？你看这时间也差不多了，要不要加个钟呢，帅哥？加钟能不能陪玩点别的东西啊？可以呀，你想陪玩什么呢？说有700-800块钱的陪玩，那种陪玩是真的吗？700-800的陪玩也正常啊，那种不止陪玩游戏的嘛。哦，那你接这种单吗？我接啊，不过你要先到我们的淘宝上拍下来哟。网络游戏行业飞速发展，衍生出了一种新兴的职业——游戏陪玩。2010年，上海一家网吧出资3000万元打造了国内第一个美女陪玩网吧，30块钱1个小时，包房40，贵宾房50，豪华贵宾房100，女孩陪玩50元1小时。这个网吧的出现，全国迅速跟风，游戏陪玩正式进入了公众的视线。不少游戏直播平台的女主播也投身到了游戏陪玩这个行业。为了获得不菲的收入，线上陪玩的尺度也是越来越大。女孩坦言，除了线上陪玩，他们也接线下陪玩的活，就是和玩家面对面接触，这中间其实有着不为人知的猫腻。哎，你跟那个人是怎么认识的？就是他突然加我，然后因为游戏打得好嘛，他就问我愿不愿意就是陪玩，然后我说可以啊，但是他说点别的什么的。说哪个？他就说还有什么线下陪玩，还有什么特殊服务的，然后我就拒绝了。这线上游戏陪玩呢，因为不会和游戏玩家见面接触，似乎也并没有太多不可告人的秘密。但是前不久，网上曝光了一张线下游戏陪玩的价格表，表上的服务特点写着呀，不抵触身体接触，丰满性感，身材高挑，2500元包天，可详谈。那么这收费高达几千元的线下陪玩又是怎么一回事呢？帮牛郎和帮着记者以游戏玩家的身份拨通了某游戏陪玩网站负责人的电话。我们这边游戏陪玩分为线上的，还有一种线下的。线上的呢是20到50一个小时，线下的是100到200。还需要其他的，我们这边也有提供，比如说那个线下的这个特殊服务啊，这边也有。这位负责人的 QQ 空间内有着全国各地的陪玩女孩的照片，她们大多身着暴露的服装。这线下游戏陪玩的特殊之处究竟是什么呢？我们通过这名女主播为了博人眼球，在玩游戏中途还尝试换不同风格的服装，甚至当众做出了不雅的举动。待会儿打完了再给你跳吧，换一套衣服。这套衣服挺危险的，然后时时都觉得球球会放出来。这游戏陪玩到底是怎么个陪玩法呢？帮牛郎和帮着记者首先以游戏玩家的身份开始了调查。我们通过某游戏陪玩网站联系上了2名长沙地区的线上游戏陪玩女孩。是因为我朋友让我去做陪玩，他说做陪玩很挣钱。做陪玩能赚多少钱？一个月1万多吧。能挣这么多吗？然后但是老板也会很大方，就给他们钱。他进这个平台有什么要求没有？有要求啊。有什么要求？你必须会说话呀，长得漂亮呀，然后会打撸啊，你会哄别人开心啊。这名线上游戏陪玩的女孩介绍说，他们自己不会主动揽活，游戏陪玩网站会帮他们联系游戏玩家，并从他们的收入中提成。吸引玩家的重点则在于照片。我放不开呀，就是他要我拍那种照片，我说我没有这种照片啊。哪种照片？就比如那种露胸的啦，什么那种照片。我说这样子会吸引别人啊。另一位线上游戏陪玩，我们赶紧制止了这位陪玩女孩的行为，试图将话题转回线下游戏陪玩。你平常玩游戏吗？玩英雄联盟？等我去玩游戏不？那你那个玩英雄联盟是包时间的还是什么的？也可以啊，都可以啊。我问一下你们。这位陪玩女孩表示，线下陪玩正常的价格是每小时50到200元不等，一次性收取高价提供的陪玩服务其实就是另类的特殊服务。我们提出终止交易以后，女孩直接离开了房间。
原来啊，隐藏在线下游戏陪玩背后的猫腻，就是高价提供特殊服务。那么，游戏陪玩网站在这种桃色交易中扮演着是什么样的角色？游戏陪玩的这个职业，真正接触到的游戏玩家又是一些什么人呢？帮女郎真实记录了一次线下游戏陪玩的全过程。帮女郎通过 QQ 空间联系上了某游戏陪玩网站负责人。价格怎么算呀？线上的话一般就是20元或者50元，线下的话就要100元了。如果你要特殊的话，就得2000元起了。线下是没有问题，但是这个特殊还是觉得不太好。你觉得如果不能特殊的话也无所谓啊，反正普通线下也是可以的。他约出了一位线下陪玩女孩。我上车。你就上车吧。多大了？19岁。是还是读大学还是刚毕业？这边比如说是在开店。见面以后，这位陪玩女孩并没有提出马上去网吧玩游戏，而是张口就要我们先支付3000元的陪玩费用。定的是3000是不是？像你如果这单生意成的话，你要不要给提成给他？1000吧。像你做这个有什么服务？就那个。就哪个？对，不知道。这位陪玩女孩始终不愿意说出3000元的陪玩服务究竟指的是什么，坚持要我们先支付费用。无奈之下，我们只好结束了这次见面。第二天，我们通过另外一个陪玩网站又约了一位线下陪玩女孩见面。让人意外的是，这位陪玩女孩提出了另外一个要求：所有谈话必须要先去宾馆开一间房间，到房间才能细聊。意外再次发生，这位陪玩女孩进入房间以后，二话不说，居然开始脱起了衣服。你脱衣服干嘛？你不是游戏陪玩吗？